石岩麥上花公園佔地面積64.03萬平方米，擁有4.2公里綠道、7萬平方米的花田，還有太極廣場、工耕地、拈花台、五畝園、時雨亭等景觀點。麥上花公園係環石岩湖綠道，全長30.8公里，係深圳最長的環湖綠道。一路依山傍水，徒步或單車可以飽覽湖山美景，風景美不勝收。麥上花公園面積廣闊，主體是一座小山，東面的山坡比較平緩，不同季節會種滿不同的花，如油菜花、黃陵花及粉黛亂子草等。花田中間有棧道，每隔一段距離還有工人休息的涼亭，上面爬滿了爬山虎。金黃的葉子在陽光的下顯得晶瑩剔透，遠遠望去好似給涼亭披上一件華美嘅披風。花開的時節，片山嘅粉黛子爭相綻放，沿住棧道在粉色的花海中穿梭，好似置身在童話世界中。